舌侧莲花，黑心黑长的陆大人，都变得瞻前顾后，语无伦次。足见这国公府不是什么好来处。我迟早是要走的，但不是现在，也不会只我一个人走。你先喝水，过后再用稀粥。有力气了，咱们再慢慢说话。 我不走，我给你拿碗粥来。你慢慢吃，吃完了再告诉我，你是怎么变成永国公的儿子的？不许遮事，有什么就老老实实的告诉我，听见了？我娘叫李秀娘，原是国公爷原配夫人的陪嫁婢女。 吓我一跳！哎，你看我这里画的好不好？这是我呀。嗯。哇，画的可真像啊。是吧？哇，特别好。你好大的胆子你！秀娘，看他呀！我也给你画一个。秀娘，嘿。我娘5岁时就被韩氏买下，自小伴着韩氏长大。后来韩氏出阁，娘也随嫁过来。初时信任伉俪情深。 形影不离，是世间最亲密的一对爱侣。大夫，国公爷，真的就没有办法了吗？小的实在无能为力。可3年过去，韩氏迟迟不曾有孕，而国公爷是家族唯一的儿子，他是要上战场的，非已压得韩氏喘不过气来，他被迫为丈夫纳了2房美妾，最终连我娘都开了脸，做了国公的女人。 后来，我娘如愿产下1子，就是从那天起，一切都变了。不怕啊，不怕。怪好。小姐，奴婢从6岁开始跟着你，侍奉你。 这世界上只有我不会欺骗你，不会背叛你啊，小姐！你错了，秀娘，你骗了我，你早就背叛了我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！
后来呢？韩氏笃信国中，妾室们与国公稍亲近些，便会遭到苛待。我娘知道，那个亲手把她从流民堆里捡回家，一口粥，一口药救她活命的大小姐变了，变得很可怜，也很可怕。想要从她手中活下来，只有逃出去，逃得远远的，永远不再回来。所以，她趁着国公爷上战场，还是回家行亲事，悄悄逃走了，一路行骑到了南方。元儿，快去看看！父亲是个正直善良的人，他救了母亲一命，为他凑足盘缠还乡。可当母亲到了渡口，发现背包里塞的20串铜钱时，他回头了。父亲待我视如己出，宁可节衣缩食，供我读书。我从来都没有想过，自己竟不是他的亲生骨肉。直到我娘临终前，他才跟我说了实话。他怕有一天国公府的人会找上门来。你娘逃出国公府时，又有了身孕，那她留在府里头的孩子，我不知道。国公也只有一个儿子，永国公府也只有一位世子，对外都道是韩夫人所出，所有人都以为她才是孩子的亲娘，她名正言顺地拥有了世子之位。将来，你有一个异母同胞的亲兄长，血脉相连又如何？养父待我恩深似海，粉身碎骨无以报答。我是姓陆的，永远都会姓陆，绝不会让旁人做我的父亲，不管他是国公爷还是皇帝。难道你也要劝我认祖归宗，叫他一声父亲吗？你是你，我是我，我为何要将自己的意志强加于你？难道往后你也要强人所难，逼我去做那些我不情愿的事？那你又是为何而来？莫非是心疼我，特意为我而来的？谁说为了你？来而不往非礼也。永国公府百般设计，我索性进到他家来，搅他个天翻地覆，也好叫他知道，荣家人不是好开嘴的。这儿可不是你江南荣家的地盘。他圣宠在身，手握重权，朝里有威望，府里有亲兵，哪怕是荣老夫人来了，也要与他3分薄面。如今他仗着辈分，公然以孝义压人。你不服，便是不敬尊长；你不从，便是违背义理。与为国尽忠的老英雄为敌，世人都要骂你。不急，凡事谋定而后动，且看看吧。那你说，我该去见他吗？
二少爷用膳了吗？用了。真的用膳了？嗯。国公爷果真好计，留住了荣小姐，二少爷自然就跑不脱。嘿嘿。昨天夜里，荣小姐真在里头歇下了。二少爷，有什么吩咐？昨夜我高烧，荣小姐特意留下来照料，刚刚才歇下。若是她醒来，问起朱宠，早就安置妥当了。二少爷的心病，唯有荣小姐劝得，那自然是二少爷在哪儿，荣小姐便安置在哪儿。啊，我立刻吩咐他们将书斋旁的耳房收拾出来。不，书斋留给善宝，我去住耳房。啊，哎。再有，将我那贴身小厮军带放出来，我身边不习惯旁人照料。只要您想通了，您说什么便是什么，小的立刻找人把他放了。最后一条，我想见一见世子。啊，这小人可办不到。那便去问那个能做主的人。是，小人这便去。这边请，这边。这院子为何会如此偏僻？二少爷，您才回来，不晓得世子的脾性。他是最好静的，自打那年摔了马，冬天伤腿疼得厉害，少有能出门的，更不喜欢外人打扰。住在这儿啊，才好安心静养。抚平，堂堂国公世子，何以寂寥至此？二少爷，二少爷，请。我天生体弱，胃里寒凉。平日里浮萍轩里也没什么客人，竟没有准备绿茶。这普洱，你还喝得惯吗？喝得惯。普洱也很好。你先下去。二少爷，国公爷的吩咐，小人必须得寸步不离，留下来伺候您呀。我不过是同世子爷说几句话，难道还能插翅飞了吗？滚出去！我看看。不碍事，不碍事，我自己不当心。世子爷受伤了，还不快去拿药！我让你滚！是。没事。
其实我这次来是想问你，到底知不知道，其实我们是世子，世子爷，大哥。世子爷，快服药，服了药就好了。是我不好，扰了世子养病。今日先告辞，改日再来探望，还望世子爷多加珍重。是我太不中用，改日再去。二少爷，叫那个女人来，马上叫她过来。知止而后有定，定而后能静，静而后能安，安而后能虑，虑而后能得。物有本末，事有怎么了，终始少夫人？世子爷召见。没事，你们接着学，娘一会儿就回来。乖，接着写啊。少夫人，不要装瞎！你这个没有心肝的女人，明晓得他找庶子回来是要取代我，你还帮着他害我。我是你丈夫，可是你呢？你同他一样，嫌弃我，仇恨我，所有人都想我死。只要我死了，世子之位就会落在那个庶子头上，他就称心如意了。而你，
而你，世子，你手受伤了，我不会帮着外人去害你的，我是你的妻子。你是吗？你骗得过天下人，骗不过我。你是个没有心的女人，从来没有敬重过自己的丈夫。你看不起我，在心里日日夜夜的诅咒我，诅咒我早点死。我没有想让你死，我一直想让你好，我一直在保护你。世子，你要相信我，我真的没有。少夫人，别欺负娘，别是坏人，我爱你，我爱你。我不是诚心的，他忽然扑上来，我只是想把他甩开。谁家的孩子敢咬自己的父亲，忤逆亲长，天理不容。也不知世子夫人平日里如何管教，竟把孙小姐教得如此不逊。这事要传到夫人耳里，定是要吃鞭子的。世子夫人赶紧把孩子领走，好生管教。走，都走。世子爷莫要动怒，妾陪你饮酒作乐，再把蝶儿、钏儿、秦风通通请来。还有悄悄的，咱把戏班子都请来，热闹热闹，聚聚晦气。莲心，你别哭了，这玄月好不容易睡着了，你别惊醒他。少夫人，世子爷太过分了，贴心那贱婢的挑唆，每次都冲你发脾气，你也太苦了。世子不得老国公欢心，本来处境就不好，我不欲张扬，是不想再惹是非了。那您的手臂，这可怎么好啊？你给我一块纱布。我祖父这太冤冤症，谢点手段还是有的，只是平日里用不着罢了。夫人，扶贫仙传话。进来。夫人，世子爷说吧。世子爷说，济贫姑娘要扮高命耍，要借夫人的凤冠霞帔一用。高命夫人的衣服他也敢穿，他真的不要命了吗？给他。少夫人，莲心，我的脸色是不是很难看？你为我重新上妆吧。您都伤成这样了，还要去哪儿啊？夫人今天招待荣府贵客，我一定要到场的。你放心吧，
这个胭脂再涂红一点，额头上的血迹帮我擦干净。秀琼，你看国公府这座宅邸，同咱们家里有什么不同？婢子以为这屋舍亭台倒是很气派，只是少了点人味儿。咱家老夫人那等威仪，发起脾气来人人都要吓死。可她院里侍候的姐妹，平日里也爱说笑打闹。可是这里就不同了，方才亭里廊下皆有人，不是丧眉丧气，就是面无表情，大气都不喘一下。不晓得的还以为是进了庙里撞见了石胎呢，好生吓人。荣小姐来了，夫人正等着您呢。我方才打园子里过，不小心被狮子狗扑了一下，裙摆上沾了一些泥土，怕惹夫人不高兴。我先回去换一身衣服，再过来请安。莫怪老奴多嘴，国公夫人已经等了许久了，就要生气了。您还是一道进去吧。荣小姐，请。还是夫人先请。是个齐整的孩子，长得好，气度也好，难怪国公爷欣赏。我呢，也是欢喜得很。你不让客人先进门，倒是自顾自的，还有规矩吗？像什么样子？是儿媳疏忽。你们这些年轻孩子，礼节总是顾不周全。既是国公爷的贵客，理当再让再请，怎可自己先进了门？夫人，世子夫人身有诰命，又比我年长，我是来做客的，自然没有叫世子夫人礼让我的道理。哎呀，先前啊，我听说你不肯上轿，还当你呀是个骄横性子。可如今观你言行，倒是个知书识礼的，怎的先前竟做出许多忤逆长辈的事来？你可知自古结为夫妇，要行纳采，问明六大古礼。就是双方的生辰八字，那也要拿出来看合不合，相不相投，犯不犯相。你出自江南富家，也算是有名望人家的女儿，先前不曾禀报国公爷，私定了婚约，那是因为二少爷当时孤身在外，不曾归宗，一事潦草些，也可宽谅，我不怪罪就是了。你可知国公爷请你入府，就是认了你这儿媳妇的意思。我呢，是不满意的，可也不好驳了国公爷的意，少不得往后啊，辛苦一些，多教教你规矩。连妈妈，世子夫人谦让你，那是她宽容大度。你穿了跟世子夫人同色的服色，未免太不守规矩。方才照面的时候，你理应先告个罪，马上回去换过才是。
国公爷厚蒙圣恩，长居高位，像我们这些后宅女眷，对公婆对丈夫自要恭敬和顺，对下宽严有度，要时时自省，勤修福泽，居安思危，方能顺势深终。往后，你那些抛头露面的生意就交给下人去打理，你就不要再四处奔波，省得外头的人看了很不像样子。他们会议论，会诋毁你。从今往后，你的言行举止更要守规矩，有什么和婉娘请教一下就是了。大少夫人侍奉国公与夫人，那是极恭谨的。晨昏定省，一日无辍，寒来暑往，从不懈怠，这才是大家女眷的做派。似你二少夫人这般让夫人催三请四的媳妇儿，传出去，那可是让人家笑话的。二弟昨夜发了高热，只因照顾病人，今日才来迟了，还望母亲莫怪。夫人是和善人，从不会苛责晚辈。这做长辈的越是宽容慈和，做晚辈的就越是要勤勉体贴，不可疏忽被揽才是啊。你家祖母没有教导过你，长辈说话的时候要静心聆听，有什么可笑？夫人，我与陆大人尚未正式成礼，便是成了礼，也是他进荣家，而非我进薛家。您这些规矩，怕是没有用武之地。二少爷可是永国公的亲生儿子，金尊玉贵的身份，那将来是有大造化，怎可能入了你的赘？你们既成为夫妇，自当遵守国公府的规矩。荣家女人是要当家的，姐妹们也各自都有生意料理。如果嫁出去了，茶园谁来管理？家族又如何存续？因此，自然是要入赘我家了。胡闹！这荣家招赘可与别个不同呢。母亲，您有所不知，这荣家女人虽说也招赘，可他们家挑选丈夫啊，如同择选货物，最喜让男子们文饰武斗，闹得整个江南沸反盈天。他家挑个女婿啊，比皇上科举取士还要挑剔。就算是最后顺利结为夫妇，也是和离视作等闲，水性杨花，朝秦暮楚，毫无妇人忠贞德行。姐姐，荣小姐是国公府请的贵客，不可如此无礼。再说了，一方有一方的风俗，不明真相乱加指责，也不是我家的待客之道啊。荣小姐，这位是国公爷长朱，太后格外加恩，封了金乡县主。哦，原来是县主。荣小姐，自古忠臣不是二主，好马不配双鞍，丈夫不好，理应竭力劝他向善，用美好的德行去感化他，怎敢轻言分离？凡再嫁三嫁者，毁的是自己的福泽，还有家族的名声。举凡男子心性啊，哪个不是喜新厌旧？如今啊，你年轻貌美，他还听得忍得，待他日你红颜老去，恩爱衰减，别说是夫妇和乐，白头偕老，哪怕是一箪死一瓢饮，怕是也万万不能了。我百般好话说尽，你却油盐不进，真是冥顽不灵。母亲，似这等浮浪女子所坐之处，
恨不能洒浊10遍，才能涤清浊气。他既不听劝，也死不悔改，还是快快赶了出去，省得污了你这个韩玉院。迎川，你这说风就是雨的性格，何时能够改一改？女孩子家家，言多也是罪过。二弟将来必调任京师，坐镇后宅的肯定是贤良妇人。我身为家姐，句句为他着想，可他倒好，纵着一个妇人，千般威风，万般骄横，不怕被上官同僚耻笑。哼！取一盆水来。哼，好，支持金忽悠，知道悔改便好了。我刚才呀，也只不过是一时言戏，大可不必当场洗涤作为。荣小姐，你这是？萧琼，我朝高祖皇帝起兵之时，身边士兵不过200，甲乙只得40具。荣氏先祖慧眼识人，不惜散尽家财，永扶真龙天子于危室。后高祖皇帝登了大宝，赐我先祖为鄱阳侯，并御笔亲赐荣府牌匾。先祖辞官不受，10亿也不要，只向高祖皇帝讨了一条承诺，并以一方玉印为证。证的什么？准荣氏后人，守旧俗，留祖规，招赘纳婿，一任自有。后世子孙传之无穷，除谋反大逆，有司不得加责。有人胆敢非议留纳，逼我荣家改俗易规，以抗旨不遵论处，一律处以极刑。你胡言乱语吓唬谁呢？我怎么从未听说过传世玉印？我荣家主持留守临济，不常来京师走动，知道根底的勋贵们牌也早就作古了。县主不妨去宫门跪问，看这传世玉印是真是假。是真有何妨？难不成你要砍了我的头？母亲，母亲，母亲，母亲！事关重大，谁敢作假？若真是高祖玉印，就连当今圣上也是要拜的，更何况是你我。夫人，无碍。夫人毕竟名家之后，知书识礼，晓得各中利害。那金乡县主呢？母亲，弟妹救我！县主向来心直口快，他并无恶意。他要知荣氏遵循旧俗，是高祖皇帝准了的，他绝不敢轻言冒犯。
看在陆大人的颜面上，还请从宽处置。端水来。你要干什么？最可恨一个妙龄佳人，满口荒谬迂腐之论，那些话出你之口，污我之耳，不免叫人生厌。今日我不骂你，也不打你，只叫你洗一洗嘴巴，正一正心胸。小琼，高子皇帝严令，凡青年才郎、功勋贵族，就算是宗室子弟，只要进我荣家，便要守荣氏旧俗，非只他陆将来一人，连同国公府这个姻亲在内，那也是要守的。你们欺人太甚了，你们！烟雨漫过长亭霜，景色破碎于旧月光。你眼底浮动的星芒，是前朝未解的记账。若山河是褪色的诗行，我愿作笔锋千年守望。烽火燃尽时问你眉间苍凉，爱是永不坠落的晨光。莫笑迎头江湖长，剑影割裂浮世画。你掌心交错的迷惘，困住我轮回的流浪。把誓言刻进断崖怎样？任风沙世故不肯相忘。当情势坍塌成几分飞扬，你仍是不灭的信仰。统领瑶心菩提下，古刹眼角深时光。踏碎旧万场，岁月风华，只为寻你半句回答。若人间中尘荒凉梦长，爱是刺破虚妄的寒芒，在洪荒尽头共写天地辉煌，用亘古心跳做重整。我想云头江湖长，剑影割裂浮世画。你掌心交错的迷惘，困住我轮回的流浪。把誓言刻进断崖残阳，任风沙世故不肯相忘。当情势坍塌成几分飞扬，你仍是不灭的信仰。统领瑶心菩提下，古刹眼角深时光。打碎旧万场血月风华，只为寻你半句回答。若人间中尘荒凉梦长，爱是刺破虚妄的寒芒，在洪荒尽头共写天地辉煌，用亘古心跳做终章。